窗外大雪纷飞，冰天雪地，男人躲在房车营地悠闲惬意，烤着炉火，独自度过寒冷冬季。这天，梅川驾驶自制房车来到雪山，眼前风景如画，便决定在这里短暂停留露营生活。他一下车就拉开了房车两侧的挡板，露出自制的原木房车。男人从车顶取下祖传的露营装备，在一旁的雪地上搭建起轻便的帐篷，只需简单的拉扯，就能迅速将其支棱起来。为了加固帐篷的整体结构，梅川还特意在内部安插了支撑杆，使帐篷变得稳如老狗。接着将帐篷四周固定，利用小锤锤敲打地钉，扎入雪层之中，即使遇到8级大风，也能丝毫不动。完成帐篷的搭建后，男人从车内取出壁炉，放置在内部，组装出折叠的露营桌椅。为了方便将炉内的黑烟排出，梅川就将长长的排烟管道连接，接入壁炉，方便排放。眼看这时天色渐晚，男人就亮起了露营灯光，帐篷内和房车四周都变得温馨起来。随后，梅川利用喷枪加热壁炉，在点燃壁炉前加热火炉，能让玻璃上的烟灰少一些，加之内部会形成上升气流，点火也会变得更加容易。完成预热后，男人在壁炉内加入柴火，并用喷枪点燃。没多久的时间，随着炉火的酷酷燃烧，小小的帐篷里瞬间就变得热乎起来。这片平坦的雪地，搭建起房车和帐篷营地，成了梅川的移动城堡。回到帐篷内后，男人便起锅烧油，烧一壶开水，取出车内存放了2年半的老泡菜，熬煮一碗辣泡菜汤。一旁的铁板上就能一边煎烤牛排肉和蔬菜。壁炉的热量也没有浪费，梅川把玉米用锡纸包裹，放在壁板上方，借助余温慢慢烘烤。这时的泡菜汤已经完成，加入几块软糯的豆腐，属实是相当美味。车内还配有微波炉，热个米饭也是迅速拿捏。撒上一些调味后，一边喝着热乎的泡菜汤，一边吃着米饭，搭配上牛排肉，一人独自坐在野外的帐篷里，属实是惬意又享受。吃饱喝足后，男人就在壁炉旁烤着炉火，静静休息片刻。眼看天色渐晚，男人便回到了自制的房车内，借着微弱的灯火，躺在温暖舒适的被褥上，悠闲放松，看着电视入睡。第二天一早，暴雪依旧纷飞，男人早早醒来，随着风铃声响起，男人打开了房车后备箱，远处的湖光山色映入眼帘。梅川亮起车内的灯光，静静地欣赏一下此刻静谧的雪景，沉醉于眼前的美景，久久不愿离开。紧接着他起身来到室外，一夜的大雪已经在帐篷顶部堆积了不少，他便拍打清理一下帐篷布表面的积雪，打算回到房车露营的梅川就为房车尾部的后备箱包裹上透明的塑料膜，并把壁炉搬运到房车尾部。随着点燃炉火后，顶部通过长长的排烟管道排出黑烟，房车内也变得温暖舒适起来。刚好借助壁板上方的余温，烘烤几个烤红薯，再泡一杯热茶，接着利用气罐炉子起锅烧油，煎烤2个荷包蛋。男人就能一边吃着早餐，一边看着室外的湖水缓缓流淌，喝着热咖啡，静静享受眼前的安静和美好。大概这就是每个男人一早醒来的梦想。